要陪你去看看，这事只有你知我知。 这么晚才回来，打电话也不接。下班后顺路去王胖子家聊了会天。爸爸，你回来啦！宝贝，真重。爸爸，我今天给你拆一个脑筋急转弯。好啊。什么楼最便宜？ 要么是我们家这小房子都这么老了。老爸真的，你猜错了，它是五角大楼，只要五角。五角，你怎么算？ 首付都还差20多万呢，这怎么办呢？你怎么不早说呢？咱俩打小就认识，要是首付不够，我借给你嘛。行，抽烟，哎，抽烟。这钱呐，还不还都无所谓。只是我们公司啊，刚刚签到李元旭，你老吴现在都是地税局的科长了，这税务上。 以后能不能这怎么行？这养老金可不能动。行行行行行行行，我知道，营地税风气正，廉政建设搞得好，就是跟你开个玩笑嘛。不过你不妨再考虑考虑，这事儿啊，只有你知。 出了事情怎么办？这种违法的事情，可不能干啊！什么违法的？这事儿只有你知我知，又有什么关系呢？老王，我想过了，听你的，明天我和你一起去看房。 宝贝，快吃啊！妈妈说走了。吃完了。这么早就出去了？早饭都不吃？是啊，来不及了。约了王胖子看房，我们家要换大房子了。好呀好呀，爸爸你要去买房子啊？嗯。那我嫁给你一个房子的脑筋急转弯。哦，你还有啊？那你说说看啊。什么房子最贵？嗯，那当然是大房子了，越大越贵。 老爸，这杯要拆错了，当然是牢房了。对，不就是牢房吗？住进去就失去了最珍贵的自由啊！喂，老王，我想了一想，我这个小房子还挺实在的，虽然小了一点。 但是我住的踏实，我就不跟你一起去看房子了。啊，再见。宝贝。爸爸，你不出去啦？是啊，难得在家嘛，陪陪你啊。好。爸爸妈妈今天都陪你啊。嗯。你想去哪里玩呢？我想去。山不在高，有仙。